空袭警报，怎么回事？到底怎么回事？请大家尽速进到第一道避难。过年走春，走到空军一村，今天一起来眷村，感受一下传统眷村的风味吧。这里室内不但保留了以前的家具摆设，你看这桌上连饭菜都摆好了呢。过年期间还有可爱红包袋可以拿哦。空袭警报，怎么回事？到底怎么回事？请大家尽速进到第一道避难。以前这个声音啊，应该是大家最害怕听到的。要来进去洞里面喽！不过不用紧张，今天我们嘞要来去看看以前他们躲避的地下通道。戴上安全帽，跟着导览人员一起进入地下通道喽！哇，这个地下通道好矮啊，连我都快要撞到头了。平常这个地下通道啊，可是没有开放的哦，只有特定的时段由导览人员带领才可以进入的。这个地下通道的宽度啊，大概只有1个人的宽度。身高太高的人进来都必须得要弯着腰才能够走呢。在通道内有很多这样的空间，据说啊是以前用来存放弹药的地方哦。原本这个地下通道啊有很多的出入口，可是很多出入口嘞都像这样子，因为坍方而被埋住了。在地下通道中只有一条路，我们顺着路走也不用担心迷路哦。现在地下通道因为开放做参观的关系，所以也有设立了很多的灯跟通风系统，在里面啊也不会觉得闷热或是不适哦。现在来到的这一区啊，仔细听，有模拟当时躲在地道里面，听到外面轰炸机及炸弹轰轰轰的声音呢。有注意到这里的屋顶设计吗？它的屋顶设计啊都是波浪造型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样子啊可以让这个建筑物更加坚固，当受到轰炸的时候可以分散这个炸弹的力量。又是一个被土石封住的出入口。注意到头上这些圆孔了吗？这些是当遇到轰炸的时候，它可以阻断轰炸的力量，让它不会一个线性的传导过去。终于出来喽！出口又另外连接另一户人家哦。就是这样的四通八达，才让每一户都能够很方便的逃生哦。